亲爱的朋友们，欢迎来到微光夜读。相恋5年的女友跟上司勾搭在一起，在我的求婚现场当众甩巴掌，让我丢脸。我遇上升职加薪，他却引导网友让我承受网络暴力。老板当即责备其他人选，我忍无可忍，找到父亲恢复全国首富少爷的身份。女友跪下来求我复合，我搂着一旁的美女笑道：“不好意思，我有女朋友了。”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秦琛，你也不掂量掂量自己，配不配娶我？偌大的山顶上，覆盖着一层又一层精心设计的粉色玫瑰，再往中间望去，是一座极具梦幻的舞台。那是我花了2个月设计的求婚现场，周遭全是朋友，都掏出手机记录下这一刻。可就在我单膝跪地朝他递出戒指时，他却一巴掌甩在我的脸上。那一巴掌打得我脸火辣辣的疼，也瞬间让我呆住了。我困惑地问他：“小颖，你这是什么意思？”他却不以为意，冲我挥了挥无名指上亮晶晶的钻戒。看到这是什么没有？说罢，他又把我手里的盒子抢过去，取出里面的戒指和他的戒指凑在一起比对。你这假的吧？他一把将戒指随意扔在地上。秦琛，癞蛤蟆别想吃天鹅肉，就你那点工资，怎么可能买得起真的？秦琛，你求婚还拿个假的，也太掉价了吧！我呆滞了，看着戒指掉入草丛，草丛里的杂草非常密，扔了以后很难才能找到那枚戒指。可他还是那副高傲的样子，居高临下的看着我。你知道我这身裙子多少钱吗？整整3800，抵你1个月工资了。合影骄傲地炫耀着，拿出手机里的转账记录。一个骄傲的男人在10天给他转了3万。那个我认的，是我们总经理的微信昵称，甚至连头像都是一样的。也就是说，我女朋友和上司搞在一起了。我不可置信地看着他，他压根不知道那个戒指价值上百万，他也不知道我根本不是什么社畜，我是京城首富的儿子。当初我对何颖一见钟情后，发誓要把她追到手，使用了浑身解数。可家里死活不同意这么个没有背景的草根女孩嫁入首富家，并说如果我和她在一起，就会断掉我的生活费。所以这5年我几乎全靠自己。我抬头，却发现她昂着头，根本不管我现在有多狼狈，直接掉头就走。周围的朋友也都像是看热闹似的，只剩下我一个人在风中凌乱，还不断在地上找那枚被嫌弃的戒指。忽然，我面前出现了一团黑影，我仰起头看，是同事陈青青。她一脸心疼的样子，拍了拍我的肩膀，就蹲下来帮我一起找。终于，在我薅了不知道多少根草，指甲塞满泥土的时候，我找到了，可拿着那枚戒指，心情复杂。陈青青似乎是看出来了，手搭在我的肩膀上，安慰道：“不要想那么多，合影不值得。”我苦笑着，心底泛起一阵酸涩。从来没想到我会在这一天出糗。回到公司，我和合影几乎是抬头不见低头见。可发生了这样的事，他也丝毫不避讳着我，甚至故意和我抢客户。看到这一幕，我心都快碎了。我和合影在一起5年，从最开始追求他时，就花了大半年，每天早餐送不断，零食更是成箱成箱的买。但凡他看中的东西，我就从来没说个不字。可那时候只是他还小，要的不多，现在张口便是上万。我一个月入4000的社畜怎么能承担得起？甚至为了他，我现在还欠着10万欠款。现如今我没办法满足他了，
他转身就找了别的男人。作为一个男人来说，这几乎可以算是耻辱住了。自从知道他和上司的事后，我总会无意识地观察到，一天内他去了多少次上司办公室，朋友圈里他又悄悄晒了多少次奢侈品。明明当初他揽着我的胳膊，说要和我一起努力买一个属于我们的小家，可现在他却当着我的面说，要不是当初知道你家里有点钱，你以为我会和你在一起吗？你现在都破产了，拿什么养我？也不知道撒泡尿照照自己。回想起这些，我才后知后觉，原来从一开始他就是冲着我的钱来的。当初父亲和我说这些时，我始终不愿意相信那样清纯的女人会是这样的蛇蝎心肠，所以我为了证明给父亲看，我告诉何颖我家破产了。那时候何颖的脸显而易见地黑了下来。我举起手发誓，我会用我的努力给她一辈子的幸福。她笑着挽起我的手说没事。现在回想起来，才觉得这个笑有多么的牵强。我自嘲地笑着。下班后，我走到公司楼下，正准备骑上电瓶车回家，刚插上钥匙，抬头竟看到了何颖。何颖坐在上司的宝马车里，摇下车窗，挑衅地说，秦琛，这么寒酸就别学别人追女孩了，难不成你让你女朋友坐在后座淋雨吗？我心里难受，却还是戴上头盔，没打算搭理他。可他不依不饶，似乎是要吃准我，让我难堪。混了3年了，连个车都买不起，看到没？这个宝马，你一辈子都不可能坐上，这就是我们之间的差距。说完，他却又不等我反应，开着车扬长而去。甚至走时，我还听见了从车里传出的笑声。我攥紧把手，心酸至极。何颖从来不知道，如果不是他每次伸手找我要几千几万，我早就买上车了。3年里，我也不是一点长进没有，从最开始的组员慢慢升成组长，今年也极有可能升为主管。甚至为了他，我现在租的房子距离公司通勤都得1个半小时，还是老破小。下班时间点人特别多，天也似乎不打算可怜我。忽然降下大暴雨，我整个人淋湿透了。我回到家，却发现何颖正坐在沙发上，招呼着一群人搬东西。何颖，你干什么？我冲上去拦住那些人，却被何颖一手扯开。秦琛，我们现在已经分手了，我要搬家，难道不行吗？他暴毙轻蔑地看着我，我愤怒至极。这个老破小本来就没什么东西，就是最基础的家具，还有就全是我给何颖买的奢侈品，他带走可以，竟然把家具给我搬了。何颖，你不要这么过分，你把这些家具搬了我怎么办？我发火质问他，他却满不在乎地说着，这些我要用不行吗？当初有一部分本来就是我买的。我扭头去看那些家具，都是坏掉后我重新买的，现在基本都是新的。你现在不是已经傍上大款了吗？还要这些做什么？他摆摆手，对啊，我就是诚心不想让你好过。本来雨水就将我身上全部打湿了，头发丝还不停地渗出水，那样子看上去狼狈至极。我彻底怒了，一把将他推了出去，再把那些工人全部赶了出去。何颖被推得猝不及防，发脾气似的拍了几下门。秦琛，你就是个窝囊废！我坐在沙发上，怎么都想不清楚何颖为什么要这样。直到我到了公司以后，我才彻底清楚了。何颖的情人上司李成阳把我叫进了办公室，拿出手机摔在桌子上。秦琛，经过上面决定，取消你的主管备选职位，将由其他人代替。我紧皱着眉头，为什么？
因为你的作风问题，竟然殴打女友，还被发到网上，发酵出来，没把你开除已经是足够仁慈了。我不可置信地拿起手机看，手机上面是一段视频，正好是我昨天用力推何颖出门，被剪辑成了我殴打他，还被多个营销号营销成了我升职加薪后抛弃了5年的女友，甚至还有何颖出面拍视频一通胡编乱造，说我家暴他，他还站上了天台，哭得撕心裂肺。很快就有网友人肉出了我的信息，并且强烈要求公司把我开除，说我这种渣子不应该升职。看完整个视频，我立刻猜出来原因了，难怪昨天何颖非要上演这么一出，原来是在这里给我挖了个大坑。我平静地把手机放在桌子上，说：这个事我想和总经理谈谈。本来敲定我升主管这件事就是总经理决定的，因为他认出了我是总公司董事长的儿子，并且也称赞我的能力。总经理不在，而且我作为副经理有权利处理这件事。李成阳一副鄙夷的样子看着我，更何况你就只是个小小组长，总经理可没空见你，还是先掂量掂量你的身份。这句和何颖几乎如出一辙的话，瞬间点燃了我的怒火。我想，我没必要再忍了。既然能够做富二代，我凭什么还有在这里受气？我的身份，我可是总公司董事长的儿子，难道我还不能见他这么一个小小分公司的总经理吗？李成阳听这话，忽然大笑起来：就你，还总公司董事长的儿子？那我还是董事长呢，你怎么不叫我爸爸？哈哈哈哈！我面不改色，盯着他的眼睛。难道你不知道总公司董事长姓秦吗？李成阳突然一愣，上下打量了我一番，看见我一身全是拼夕夕穿搭后，又再度嘲笑起来：秦琛，你以为你能骗到我吗？公司姓秦的多了去了，难不成全是董事长儿子？而且董事长儿子早就出国留学去了，3年了都没回来过。你再这样造谣的话，我分分钟把你开了。或许是觉得有那么一瞬间被我骗了，他有些恼怒，耳朵都红了大半。我看着他还是这么愚不可及，笑了出来，根本不顾及他在说什么，转身就走了。出了办公室后，我打电话给父亲：爸，之前是我的错，我想回来了。回到工位，我第一时间写了辞职信。陈青青凑了过来，问道：你是打算辞职了吗？我点了点头，没多说什么。他一脸惋惜：我听他们说了，是因为何颖在网络上掀起的风波，才导致你没有升职的，不然就靠你的能力肯定是没问题的。我冲他笑了笑：没事，小问题，这个工作不行就换一个呗。他却满脸愁容，一只手托着头，另一只手无意识地在桌上画圈圈。那怎么可能？现在网络上大多都知道你的事了，那个大公司还敢要你啊？我原本说要找同事帮你在网上澄清的，谁知道李成阳直接在群里说，不准帮你在网上发表任何言论，否则就开除。也不知道李成阳抽什么风，要帮何颖。我笑得更深了。如果我说我是秦总的儿子，你信不信？陈青青画圈圈的手一下子停住了，眼睛睁圆了。真的啊？我刚想逗他，身后却传出了尖锐的女声：就你，秦琛，可别做梦了。我转头看，是一身鲜艳红裙的何颖，这气色好的根本不像是因爱要寻死的人，还是好好想想下一份工作去哪吧，不然只要我想，你今天就能被辞退。原本我想直接宣布自己这个身份，可看着何颖那副自视凌人的样子，
我忽然想到一种很好的办法，我转头看着何影，平静地说：“确实，我只是开玩笑的。”何影像是得到了印证，他昂着头，像一只骄傲的孔雀似的，踏着高跟鞋朝李成阳办公室走去。陈青青在一边为我鸣不平：“何影跟你在一起5年了，像是和你有仇一样，竟然能想出这种办法。你当初就不应该花那么多钱求婚的。”他的话瞬间点醒我，我赶紧拿出手机。当初我求婚的全视频你录下来了吗？录下来了。他似乎是知道我心里怎么想的了。你需要吗？我马上发给你。我点点头，需要。对了，你还能找到李成阳说如果你们帮我就开除的聊天记录吗？他立马知道了，眼睛亮了起来。有，我马上截图发给你。收到后，我将这2个素材收藏起来，转头对他表示感谢。没事，反正我也不想在这待了，这李成阳简直就是狗。你要是能找到好工作，一定别忘了我。我冲他笑，你是我的贵人，我肯定不会忘了你的，我一定会给你找个好工作。他倒是没啥大反应，估计是觉得我只是在开玩笑。可是他不知道，我不仅会做到，还会让何影知道，别轻易瞧不起任何人。因为和父亲通了电话，我直接把这边的房子退了，去了家里的别墅。刚到家，今天才提交上去的离职信，晚上就批下来了。我冷笑一声，看来他们真的是迫不及待的想要我离开公司啊！洗了热水澡，脱下了这身廉价衣服，换上了各种名牌定制，站在镜子面前，我才真正意识到什么叫做人靠衣装马靠鞍。下楼，母亲站在楼梯口，开心地给我一个拥抱。当初你就应该听你爸的，不然你哪能遭这些罪？他抚摸着我的脸，心疼得要命。这5年里，自从我说要靠我自己打拼后，就很少回来了，基本上都是用时间换钱。我用手轻抚着他的手背，以示安心。紧接着，我往前走，是父亲站在客厅中央，他也朝我伸出手臂。我们2人拥抱后，他提了提眼镜。既然你打赌输了，就要接受惩罚。爸，我不会忘的。当初我和他打赌，如果何影真就如他所说的不堪，那我就回来继承家业。如今是时候履行诺言了。第2天一大早，手机的消息弹个不停，是一群脑残粉人肉到了我的电话，纷纷打电话来辱骂我，要不就是发消息恐吓我。我无聊地刷着这些信息，想不清楚这些人的智商到底为负几。翻来翻去都是这些后，意外看到了何影的主页，点进去一看，他竟然已经利用我达到了上百万的粉丝，甚至这件事不断在发酵。我果断联系了公关团队，又根据他们的方法，把我搜到的证据利用一个新号传到了网络，同时又安排不少水军在帖子下面引导舆论导向，等到热度上来后，再买营销号大肆宣传。果然，本就是掐头去尾的视频被人发现不对劲，万能的网友不断查出来何影的过去。因为陈青青拍摄时太远，压根看不清当时何影拿出的是谁的微信，所以李成阳暂时逃过了一劫。不过何影的所有视频瞬间被冲得一空。这时候我找人编辑了我和何影在一起5年的细节和故事，再由我提供照片和证据。我利用我的账号发了出来，并当晚在社交平台开直播。我把所有的证据和事情再讲述了一遍。一夜之间，数万名网友倒戈，风向全部转向到了我的一边。当夜，何影用小号找到我：“秦琛，你要逼我是吧？行，
我一定会让你哭着求我。我不知道为什么何影对我敌意这么大，明明2个月前，他还是揽着我的手，亲昵地叫我宝贝的女友，是我筹备了1年，打算迎娶的老婆。可是，一切就是这么荒唐。2月后，他让我当众出糗，设计让我无法升职。如果不是我有着首富家庭，不然早就被他逼得走投无路了。为了了解真相，我用小号试探进了何影的粉丝群。粉丝群里热闹至极，何影不断通过直播卖惨来吸引观众，可那些粉丝压根不买账，纷纷说要把这件事讨个说法。何影没招了，突然销声匿迹了2天，放出来一张自残的照片，照片里只有一只手臂，用刀片割了好多条血印，让人不寒而栗。仅仅这么一张照片，粉丝开始动摇了，这个事情肯定一个巴掌拍不响。那个秦琛怎么可能那么单纯的受害？肯定是何影受不了了，这才提出的分手。他都自残证明清白了，都被逼到这个份上了，大家有必要网暴一个无辜的女孩子吗？我看着视频里最火的2条评论，笑出了声。看着那些一个又一个本就摇摆不定、见风使舵的网友全都来支持何影，简直就是可笑。我和何影在一起5年，他身上的印记我记得非常清楚。他左手手腕有一颗红痣，大概2厘米宽，可这张照片露出的左手并没有那个印记。但我不急着拆穿他，继续蹲在粉丝群。就这么蹲了3、4天，何影又继续发言了。有人问我为什么要这样做，这样做不值得。可是我想说，当初要不是秦琛，我本来可以和另一个喜欢的男孩在一起的。可当初秦琛家里有点钱，他逼迫那个男生离开我，到现在5年了，我都没有再见到他。何影说的声泪俱下，不知情的还真的以为事实就是如此。可实际是，当初我喜欢上了何影，他也看中我，我家里有钱，选择和那个男生分手。结果没想到我破产，那个男生却成了上市公司的总经理，前途无限。我想他应该是责怪我阻碍了他过好日子。我没有继续有动作，反而是开始看何影会怎么让我哭着求他。处理完这些事，我收拾去了总公司。按照父亲的意思，是要我接下来接管公司。5年的搓磨，也让我具备了最基础的管理能力，外加上我足够体恤员工。刚上任的一段时间里，我收获了不少好评，可董事会却并不愿意承认，因为我的负面新闻还在不断发酵。时隔4天，我再度上网查询，我的账号已经达到了50万粉丝，而仅有的一个解释视频里，全是理解我、心疼我的话。可事情没完，我不知道何影从哪里搞来的我的新号码，打电话给我。秦琛，你非要这么做是吗？我轻笑道，我怎么了？我不过是维护我的权益罢了，更何况这就受不了了，我可还有礼物给你呢。回去后，何影几乎是要把我的电话打爆了，我不得不又注销了号码。转头却发现何影又拿这件事做了噱头，放在网上，改成了他想要和我聊聊。释怀过去，却被我拒绝，并且把他拉黑。这件事又掀起不少热度，让本来那些脑残粉从开始的打电话发信息辱骂，变成了发誓要逮住我，揍我一顿。本来一切都在我的计划之内，可突然一个意想不到的信息被爆了出来，我是全国首富少爷的信息被公之于众，网友纷纷唏嘘，说没想到我这个少爷还会做出来这种事。不过又有不少人扒出来说我早就在3年前出国，时间线对不上。不管网络上吵得多凶，
这件事都提前改变我的计划。我处理完文件后，带着秘书去了分公司。分公司的高层都在门口来迎接了，当然还有李成阳。不过让我没想到的是，李成阳的一边是何影。原本打算绕过他，却突然一下子改变了想法。我特意走到他俩的面前，双手插兜，故意拿腔拿调地问起总经理：“这位就是公司的李经理吗？”总经理认识我，也明白我说的话什么意思，他立马接住话头：“是的，小秦总。”我颇有深意地笑了笑。我看到了李成阳在看见我的那一刻，脸色黑得能滴出墨汁，但他还是咬着牙喊了我一声：“小秦总好。”身边的何影几乎快吓倒了，眼里尽是不可置信，指着我，话都说不全：“秦琛，你真的是小秦总？”我没理他，径直跨入公司大门。上电梯后，公司高管都和我乘同一个电梯。我刻意问道：“刚才那个女生是网上爆料那个吧？”有些高管自然是知道我的，但还是陪我演戏。“是的，小秦总，他只是公司的小员工。这次网上的风波很大，您放心，他很快就不会留在公司了。”我听着让我很满意的回答，去了会议室。这次开的会主要是聊聊为什么分公司到现如今几乎不能听每一个仅只生存了4年的公司，无论是收益还是项目做的都非常拉胯。我坐在主位，扫视一圈，才慢悠悠地盯着李成阳说道：“你说是吧，李经理？”李成阳离我坐得很近，我都能看到他额头渗出来的密密细汗。他硬着头皮说：“小秦总说的是，不过现在大环境下经济不景气。”我抢先开口：“经济不景气，那也不会下降那么多吧？这里的高管应该都知道，我也曾在这个公司做过3年，具体怎么样，我清楚得很。”我每说一句话，就会反复看李成阳的表情，更何况当我亲自接下当初的事实，李成阳脸色变化的几乎可以称得上精彩。他似乎也不再忍，昂起头反问我：“小秦总，这是什么意思？”我笑了笑，立马秘书将一摞文件扔在桌子上，我将文件推到他面前，认真说：“借此，我想宣布一件事，辞掉李成阳在分公司副经理的位置，将有其他优质人选代替。”李成阳难以置信地看着我：“凭什么？”我用手点了点这些文件，这些文件上面详细记录了你在公司利用职务之便，搜刮的油水，甚至还挪用公款。李成阳，你觉得辞掉你合不合理？这话一出，李成阳脸黑了好几个度，恶狠狠盯着我。好，很好，你来报复我的是吧，秦琛？我说过的，李成阳，你有一天会后悔，你也不掂量掂量自己。你什么身份？我什么身份？我笑着看向他，轻飘飘说着，他攥紧拳头，怒火中烧，可却无可奈何。我若无其事地宣布会议结束。等人走得差不多后，李成阳狠狠瞪了我一眼，我却让他留下来。或许是觉得工作已经丢掉了，他对我仍旧是态度极其不好。小秦总还要做什么？我不理他，拿出手机开始发起消息。他看着我完全把他当空气的样子，立刻怒了，起身就要走。我立马安抚他：“李经理，可别走，我现在有一份惊喜要送给你。”惊喜？他狐疑地看着我：“你照顾了我3年，我是应该有些回报。”我拍了拍他的肩膀：“放心，等10分钟。”他本来想走，却看见门口的保镖，又坐下了。就在他等得毛躁时，突然一道身影闯了进来，还没等大家反应过来，
一个脆生生的巴掌就已经落到了李成阳的脸上。来的人是李成阳的老婆林氏大小姐，出了名的泼辣。李成阳看见老婆，一下子怂了，嘴里的话都说不清。老婆，你怎么来了？还没等他躲，后面一个保镖拎着何影又紧跟着进来了。林晨又甩了李成阳一个巴掌，揪着他的耳朵，逼着他看向被打惨的何影。李成阳，你背着我乱搞是吧？没有，老婆，我没有。李成阳压根不敢反抗，只能任由林晨打骂。你没有？林晨指着何影，那这个是谁？何影估计也是被林晨打了，脸都肿了起来，怯弱地躲在角落。现在公司所有的人基本上都围着会议室吃瓜，我也没叫人拦着，是他先勾引我的，我压根不喜欢他，是他死皮赖脸，他看中了我的钱，想要我的钱。我在一边看着这个笑话，拿出手机，笑着指屏幕问道：李经理说的是这样的死皮赖脸吗？屏幕上是李成阳和何影抱在一起的画面，丝毫看不出来是李成阳被迫。他也立马反应过来了，大口破骂：竟然是你，秦琛，是你做的这一切！林晨又打了他一巴掌，也不想和他耗下去了，转身就走，只丢下一句：回去离婚。你净身出户，别啊，老婆，对不起，我会改的。李成阳想要追林晨，奈何林晨走得太快，他经过我时竟然直接跪了下来。小秦总，之前都是我的错，我不应该抢你的女朋友，都是我眼瞎，求求您，我不能没有这个工作啊！我单手托着头，用眼神示意身边的保镖把李成阳拖了出去。等到所有人都走后，只剩下我和何影。何影似乎是吓傻了，缩在角落里，好一会儿才爬过来，爬到我的脚边，攥着我的裤脚。秦琛，之前是我对不起你，我不知道。我低下头，用手攥着他的头发，迫使他昂起头。不知道什么？不知道我这么有钱？何影，你知不知道，如果我没有钱，不能为自己发声，如果我只是普通人，早就被你引起的网暴杀死了。何影，你真的贱！他被扯痛了，用手想要反抗，却只能抓紧我的袖口。对不起，秦琛，都是我的错。只要你想，我现在就可以把那些视频删了，我立马为你辩解。我看着他变脸如翻书的技术，突然觉得想笑，松开了他的头发。何影，你知道什么叫做造谣一张嘴，辟谣跑断腿吗？我甚至想问你，这5年里，你到底爱的是我，还是我这个不断为你提供物质的 ATM？ 他哽咽着，不再说话。我也懒得和他废话这么多，起身就要走。对不起。他却攥着我的裤脚，支支吾吾了半天，才说出来这么一句：不用，何影，我还有礼物送给你。整理了所有证据后，我反手就报了警，理由是网暴造谣。光是这个罪名就够何影在里面待一段时间了。为了让董事会承认，我开了一个公司认证的号，并且露脸拍了一段视频，大致意思是我是全国首富的儿子，并且将来会继承公司。而因为收集的那些证据，警方开始着手调查，最后进行了通报批评。这件在网上发酵了1个月半的故事，最终以何影被抓进派出所告终。而那些网友开始不断仔细扒出来何影的故事。刚开始，他为了钱选择和我在一起，抛弃了那个穷小子前男友。后来，我家里因为拒绝没有背景的女人嫁入豪门，我被迫选择出来打工，也告诉他我家破产。后来，他出轨上司，觉得是我对不起他，害得他浪费5年青春。因为我升职，他不满，
选择利用网络舆论，害得我被迫丧失升职机会，而他又通过网络获得红利，才彻底舍不得，只能将错就错。而李成阳当初靠着林氏进公司后作威作福，大多都有人比较忌惮。可后来他因为出轨被离婚后，一场离婚官司导致他倾家荡产，现如今没有公司敢要他，他做些体力活维持生计，最终跑到了老家。我刷着网上这些网友的精准分析，不得不由衷地感叹他们真是厉害，甚至将我从来不知道的细节也能扒得清楚。因为网友给我带的热度，以及我大大小小处理过这些事的能力，很快在董事会上，股东们同意了我成为集团总裁。成为总裁后，我将陈青青安排进了公司。他见我的第一面，除了惊喜以外，还有一丝羞怯。你真的是秦总的儿子？我点头轻笑。对。安排好他进入公司后，我约他出去吃了一顿饭。不知道是不是身份加持，陈青青对我总是比较羞涩，也不像之前那样大胆，却对我格外心细，经常会带着他做的饭菜给我吃。而我每次加班到深夜，他也会陪着我。或许是时间久了，我们两人之前也产生了一些其他的情谊。发现自己喜欢上了陈青青的那天，我纠结了很久，因为那5年的感情对我来说也确实是个坎，甚至我有时竟然觉得自己不敢再相信这些所谓的爱情，认为这个世界并没有足够诚挚的人。直到陈青青邀请我去看电影，是一部爱情片《情到深处》时，她附在我的耳边说：“我喜欢你。”我不可置信地望向他，因为他足够温柔，足够体贴。说实话，我很难拒绝。但让我意想不到的是，他竟然也喜欢我。从2年前我就开始喜欢你了，只是你有女友。我想把这份感情藏在心里，可是看到你伤心落泪，我又忍不住难过。但现在好了，我可以大声告诉你了，不管你同不同意，至少我说出来了，只要你不开除我，你哪怕远离我也行。听着那样一段感人肺腑的话，我抛弃掉了这段时间纠结的事。我们都是成年人，压根没有那些弯弯绕绕。1年后，我再次遇见了何影，只不过这次身份调换。我在商场看见的他，他正在卖力地推销产品。看见我时，他愣住了。我想假装并没有看见，转身就走，他却立马追了出来，扑通一声朝我跪了下来。秦琛，阿琛，都是我的错。这1年，我想了很多东西，我也想清楚了，只有你才是最爱我的。他这么一跪，导致好多人围观，我也不得不回应。我转身走近他，蹲下来抚上他的脸。他的脸早已经没了以前美，因为那是我不断委屈自己为他打造出来的光鲜亮丽。我将所有的钱全部投在他的身上，可换来的就是一次又一次的侮辱。所以呢，你想要做什么？我特意靠近他说。他似乎是觉得还有希望，眼睛里几乎迸发出了光，拉住我的手，我们复合吧。阿琛，我是真心爱你的。身边的陈青青想要上前，却看见我和他之间这么近的距离，又只能黯然失色地退了半步。我观察到了陈青青脸上的不愉快，我笑出声，挣脱开他的手。你还记得吗？你当初说我们之间的差距。我向后走，拦住陈青青的腰。现在你只能在商场打工，可我却能随意购买，这就是我们的差距。更何况我已经有女朋友了。说完，我冲着陈青青的脸上亲了一口。陈青青羞涩的半推半就，我特意去看何影的脸，黑了一大片。我用手机拍下视频，
用小号发在了网络上，并标明井号当初的网络造谣者合影，竟然沦落到了如此地步。井号他带给我的伤害当然不止这些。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故事精彩吗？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